人与人之间可以近也可以远，亲与亲之间可以浓也可以淡，事与事之间可以繁也可以简，走过的路脚会记得，爱过的人心会记得，不通时选择绕行亲，不快时选择看情，坚韧时选择随意，有些事挺一挺就过去了，有些人狠一狠就忘记了，有些苦笑一笑就冰释了，有颗心伤一伤就坚强了，今天再大的事到了明天就是小事，今年再大的事到了明年就是故事，今生再大的事到了来世就是传说，人饿了别吃葱烧心，人穷了别走亲卡心，不疼你的人不要去找，不帮你的人别去讨好，不想你的人绝不打扰，等爱你的人放在首位，帮助你的人和他深交，惦念我的人把他记牢，靠自己才能踏实安心，靠自己才能赢得尊重，靠自己才能走得潇洒，靠自己才能风雨无惧，有风雨自己挡，有困难自己闯，面对失败不消极，面对责任不逃避，面对磨难不抱怨，面对挫折不求人，不羡慕谁的生活，不嫉妒他人财富，艰难坎坷迈过即成功，辛苦重担挑起即勇敢，遭遇挫折的时候你才发现有些路必须自己走，遭遇不解的时候你才明白有些苦必须自己受，这个社会不温柔，没有谁陪你到永久，不入心的安慰听多了愁上加愁，无人疼的眼泪流多了更加担忧，依赖别人没底气，讨好别人失尊严，与其把命运交给他人主宰，不如握在自己手上，与其在漩涡中等他人答应，不如自己拼命向外游，社会不相信眼泪，不是你哭就有人帮你，不是你求就有人给你，社会就像后妈，事事为难你，处处针对你，你摔倒了不扶你，你无助时不帮你，一切都靠你自己，你不坚强没人替你扛，你不勇敢没人帮你挡，社会犹如江湖，会有阴谋手段，会有伤害出现，靠别人保护总有失误的时候，还不如自己练就本领，减少后顾之忧，别管你的父母有钱，别说你的朋友厉害，父母有一天会老去，朋友有一日会散去，再强的靠山都有倒的时候，与其指望别人生存，不如依靠自己活着，父母不能守你一辈子，朋友只能帮你一阵子，以后的路还得你自己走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